飞机啊，他说全长啊，大概有大概9公尺，然后翼展大概有14公尺，然后是很大台，哎，对，很大台，14公尺的翼展，对，然后重量呢，还有大概是7吨，七吨呢大概是多少？换算成磅数大概是15,000磅，嗯，所以呢，它上面装一台 TFE-1042的发动机，TFE-1042发动机呢，就是我们 FCK-1金国战机装在机身上的发动机，它这个飞机做出来以后，上面呢还要有逆中涂料，逆中涂料可以逆中啊，其实台湾也做过逆中涂料。流线型的机身加上细长的机翼，这架科技感十足的飞机，据传就是我国目前正在研发的朱雀无人机。据了解，朱雀无人机机上装备一台探索雷达、两个内置武器舱，还有对空对海导弹，重7吨，长约14公尺，外形更酷似美国海军的 X-47B 无人机。Meet the X-47B。两架无人机都设有两个武器舱，但相较之下，美国无人机巡航速度较快，相对灵巧。根据大陆媒体分析，台湾朱雀无人机是可以独立完成飞行、自动攻击和返航，而且在敌区的干扰或是复杂电磁环境下，也能进行导航以及自我矫正。不过，我国是否真的研发无人机，目前并未得到国防部证实。朱雀无人机呢？为什么？你看它这样大小。宝杰，它就跟 F-16一样的大哦，是吗？而且呢，它下面呢，这个下面的舱室里面呢，完全的，这些舱是隐形的，一打开里面就有飞弹，就有轰炸机了。它可以射飞弹，它是一个攻击型的无人机，然后它的那个大小呢，就跟 F-16一样，是啊。然后它的速度0.8马赫，然后最重要的是它有隐形的功能，所以中共那边就讲说。台湾怎么会做隐形呢？是不是美国？因为他们看起来，你看这个样子，就跟 X-47 几乎一样，是不是美国协助的？是不是美国做的？宝杰，这个隐形的功能是有可能的，因为美国真的很相信台湾的能力。2011年的时候，7月的时候，他们不是美国说他们要重返亚洲吗？对，那时候他们就讲说，台湾可以帮忙美国，会给台湾这个做无人战舰的技术。后来我们去询问的时候，我们当时的前国防部长高华柱也在立法院承认说有这回事，但是后节细节不知道。所以台湾其实不要小看中科院，我们不但可以做无人飞机，我们还可以做无人的无人战舰。无人战舰，美国里面有很多技术，隐形战舰，隐形战舰，那隐形的战舰，这个也是。所以这个隐形的，这里面最奇特是什么？这里面有很多是我们自制的，他用的。那个引擎竟然就是我们当年傅老师他们那一辈很努力的 IDF 的引擎。